看一下 ATSS 对阵 ARPS 的第二局上半场，圣心医院这边素材他的那个黄衣之主是被搬掉了，拿出了一手红夫人，那这边应该是上二楼往下一跳，刚好是奈奈的这个舞女啊。这把的话上来抓到舞女，这还不错啊。这个位置看见的话，金香一抬架住，这边应该放加速拔银河来躲，加速拔银河走位躲，这个镜像跟上去，平行镜像打一刀扭回去吗？没有扭掉。这里红夫人前期节奏很好呀，板子给你踹一块，我等下一个镜像，你连转点都很难转，这里只能是看情况先知给你啊，往那个中场转了。红夫人这边的镜像马上好，好了，这个位置我感觉进医院有点难，鸟顶上强冲医院，但是这边是贴着红夫人的脸冲的医院，所以这里好像很难，他只能玩这块板子了。我感觉减速拔银河放一个跟上来，这边减速效果一刀没打中，但是闪现五秒钟好了，再利用这个点再绕一圈。哇，这个拔银河怎么感觉这秒疯的啊，可以交闪现的，可以交闪现的，闪现一刀，因为这边有个地下室。镜头这时候其实可以给到前锋看一下有没有来保了，好像前锋没有来，离得比较远。那这边地下室往里一挂，上来把这两个盒子一踩，我觉得红夫人这把保平应该是有的啊，不出意外的话啊。当然这边毕竟前锋有，对吧，这个前锋有发挥的空间的，打红夫人的话前锋其实还是很大的一个利器啊，就是很有发挥的空间的。抬镜像去干扰外面的电机，先知被通缉到了，通缉流红夫人这边好像是没有能够拦住这波佣兵，让这边的佣兵很舒服的到了地下室。那这波我感觉有点亏呀，一刀没打到佣兵这边在二楼修电机，然后趁着你对吧去找被通缉的先知的时候，哎，这么来了一手无伤救人，直接出地下室。这波的一个救人对于红夫人来讲就是啥都没捞到，亏的啊，亏的。那下一波如果说前锋能够比较舒服的来救一波人的话，我觉得穷者救机会能保平了。而红夫人真实的面可能由于这波防守没打的东西的话应该是不高了，除非这边能再做一波漂亮的防守。哎哎哎，这前锋卡魔了，回旋还是拉球直接走，这前锋因为是被通缉到的，前一波通缉让我对吧地下室被人偷，这一波那这波直接打吧，打完以后这边五秒钟有镜像救下来。其实我觉得他可以先打一刀佣兵，然后再来利用镜像来带走这个舞女的也行吧，这样的一波交换。这波防前锋，前锋这边没有能抓住机会，打回来了一点，打回来了一点呢，我觉得这三个穷者慢慢的盘还是能盘得回来，因为佣兵两个护臂，前锋还半颗球，而且前锋手上应该还有手搏命，外面的话两台电机超过 50%， 还差一台心机，能慢慢的盘啊，能慢慢的盘，就看现在小蝶的一个先知的牵制能力，现在应该是肯定是手抓先知了。看红夫人这边镜像你跳，哎呀，这个镜像没抬好，这个镜像没抬好，这边要不直接切跟过来，跟过来，上二楼切到脸上来，有机会能追一刀，追一刀，先知往外一翻，佣兵往外一翻，这台电机被干扰到了。红夫人这边有闪现的，看看能不能起一个击倒的节奏啊，看看能不能起一个击倒节奏，起击倒节奏打佣兵，这里佣兵倒的一个位置很考究，佣兵千万不能够倒在地下室。我觉得红夫人这边可以切技能了，直接切人传送了，因为再打一个那个，哎，这边要抓先知我觉得更好，这佣兵让你慢慢来对吧，佣兵拉走就拉走了，我这边镜像一抬你跳我也跳，然后找机会转个镜什么的压一手切过来，哎，完了，切出去了。这一波这镜像没抓到机会，这里刚才如果真的把这先知给抓了的话，我觉得这个局红夫人有赢面的。现在这一波出来了，那外面满状态一个前锋，先知可以不要修，先知可以选择先二楼电机修掉，因为现在二楼电机修掉它是没有压力的，然后再去把这佣兵摸起来，两个人状态补满。那这样的话穷者满状态来跟你打一个残局，哪怕前锋这边电机倒在这边的遗产机外面，还能够先知重新起一台的。当然红夫人还是有赢面的，还是有赢面的，毕竟穷者需要消耗，哎，勇哥啊，不对，这是那个不是勇哥啊，
这是前锋，勇哥是佣兵。刚才前锋这一波很帅呀，两个人状态不好，两边都有机会。现在的话，我觉得5.5-4.5啊，红夫人小占一点点优势啊，小占一点点优势。最后一台电机，两个人补完以后，这边不抓前锋，那只能是再来找这边两个人，看能不能找得到了。他盘的是这一个三台电机，想要通过守三连来把穷者慢慢的消耗榨干。镜像台，哎，这边有机会，有机会，有机会，这边应该是有机会能打一刀的，打一刀，传送十秒钟，还是想守，还是想守，还是想守的话，先知前锋两个人佣兵可以在前面先吸引手，先知前锋两个人可以再碰个头，甚至前锋待会儿还能摸个道具什么的。先知前锋碰到了，两个人赶紧修啊，不是赶紧摸，镜像好了，消耗佣兵的道具，同时这边看看有没有机会来打一波血。打佣兵，女巫啊，不是红夫人啊，红夫人这里的一个选择呢，就是偏稳的。把你们的道具全部耗完，怎么地我这把平局有了，对吧？一刀打，好的。然后呢，通过开门战或者说守三连的一个过程当中，如果说一旦能打出一个缺口，他可能直接取胜。就打不出缺口，电机点亮了，你这边也很残。你残了以后呢，我这边就可以，对吧？通过开门战来找机会了。开门战先秒一个，然后再去找其他人啊，利用传送。这些板子都可以踹掉的，反正已经在为开门战做准备了，这些板子都可以踹掉的。找到先知消耗，哇，这消耗刘红夫人打的穷者这边很难受啊。镜像台，哎，镜像台谁？台先知。但是这个镜像如果打不到刀的话，我觉得很亏，他得切过去可能才有机会打一刀了。先知往脸上拉，拉过来 A 刀没打中，但是好像还有机会。小蝶走位可以。哎呦，他们这 AT 的求生者真的是纯靠个人拉扯把这局慢慢的拉回来了。前锋刚才那波也是，先知这波也是，真的是纯靠拉扯。佣兵的话还摸了一根针，再反向过去，先知再拉开，各种爆。但还是根本性问题就是这红夫人开门战有那个镜像有传送的话还是有机会的。现在的话看红夫人这边交不交这个船，我觉得可以不交这个船，这个船就留着，然后这边慢慢的来拉。而穷者这边反正你不急，那我们也没办法，我们只能慢慢磨，打一个百宝箱啊，打一个百宝箱，该翻的箱子都翻掉了，因为佣兵前锋都是可以拿道具的嘛。这边的话先知在这边抱一手，对吧？他在我这边，你们两个可以翻箱子了啊！一定要翻的。这个局穷者想要保平，就一定得翻箱子。你看佣兵这边拿一个护臂，拿一个香水，对吧？开门战很有用，然后把前锋摸好，最好再去翻一根魔术棒。如果能翻个护臂，翻个球就更好了。然后再来慢慢拉扯啊，再来慢慢拉扯。红方这边很有耐心，镜像看不到人的话不能乱投。这边看到人以后，香水不太好交啊，这个不太好交。交了这道具后续不够用，其实佣兵吃一刀我觉得问题不大，因为先知已经往那边电机去了，你要再追我佣兵，对吧？我这倒地还有30秒呢，先知那边电机点开了，你不追我佣兵，我这边佣兵找前锋去，所以这个香水其实留着，前锋也摸了个香水。好，两个人状态补满以后再来强行点这台电机，红夫人守着这台电机，然后往外处去投。这把我感觉还能再打个三四分钟，感觉还有机会呢。佣兵翻了个护臂，果然，对吧？百宝箱局，求生者经验太丰富了，这种局我觉得这种老人皇他们的经验真的大家都是可以参考一下的，对吧？这种残局怎么打，就是翻箱子，提高自己开门战的一个生存能力才能保平。如果说红夫人失误了，那有机会能争胜，但是我觉得前锋跟先知在开门战的时候面对这个红夫人还是比较难的。这边电机的话可能要直接准备好了，
电竞已经压好了，先知这边甚至可以顶出来来吸鸟，或者说让两个比较脆弱的人找好位置躲好，然后让这边的佣兵来吸引。佣兵一个护臂，一刀打，先拉开啊，先拉开。前锋已经是准备去贴门了，先知这边蹲着，蹲在电机里面，让你看不见我。先知电机点不点呢？门已经是贴，快到了，门已经快到了。先知这边蹲，哎哎哎，小蝶，这走走走。那这边吸你鸟，哎，吃一刀电机点亮，进箱一台。这个先知应该是要倒的，这个先知不倒呢，说不过去了。这先知不倒的话，说不过去了。前锋在脸上点门，哎，挂吗？挂。前锋在脸上点门，他难道要再传送过去找这个前锋？两边哦，这是佣兵洛西，不好意思，看错了啊，佣兵在脸上点门，怪不得。再传送，佣兵走，打一刀赶走前锋，点完还是平局啊。这把穷忍者是稳住了，保下这个平局。其实这个局红夫人是有很多机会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些老人皇他们的一个残局运营能力真的是一点一点点一丝丝机会都没有给到这边的红夫人。